哮喘不想用吸入激素，像布丁奈德、贝氯米松怎么办？首先，我们要明确一个核心原则：哮喘治疗中，吸入激素是控制气道炎症、预防急性发作的关键手段，不用不行。但是在规范使用激素的基础之上，可以搭配5种科学调理方法，辅助改善症状，降低激素的依赖风险。第一点，先明确吸入激素的必要性。很多人担心激素会有副作用，但是哮喘的吸入激素是局部用药，仅仅作用于气道黏膜，它的剂量是很小的，低于口服或者静脉。全身的副作用，比如长胖啊、骨质疏松，发生率很低的。它可以从根源上抑制气道的慢性炎症，减少气道痉挛、呼吸困难之类的发作。如果你擅自停用，可能会导致炎症加重，急性发作频率升高，反而可能需要更大剂量的激素救急。第二，环境控制。哮喘很多时候是由过敏源或者刺激物诱发，减少接触可以减少气道刺激，比如每个星期用55度以上的热水洗你的床上用品，或者杀螨虫，避免饲养宠物，家里面的地毯不要用，比较厚的窗帘要定期清洗，雾霾、花粉季节少出门，或者戴 N95 口罩，远离香水、油烟、消毒剂之类的刺激性的气体。临床数据显示，规范环境管控可以降低哮喘急性发作频率的30%到40%。第三，呼吸训练调理。正确的呼吸方式可以改善肺通气功能，缓解气短、胸闷之类的症状。推荐2种简单方法。第一是缩唇呼吸，用你的鼻子慢慢吸气2秒，嘴唇缩成口哨状，慢慢的呼气4秒，每天练习3次，每次10分钟，可以延长呼吸时间，减少气道塌陷。第二种是腹式呼吸，你平躺的时候，双手放在腹部，吸气的时候你的肚子会鼓起来，呼吸的时候肚子会收缩。每次练习15分钟，每天2次，可以增强你的膈肌力量，提高呼吸效率。坚持1个月可以显著改善呼吸耐力，减少发作时候的缺氧感。当然，这2种方法具体怎么操作，可以看一下我之前的视频。第4点，饮食调理。合理饮食可以辅助增强气道抵抗力，减少炎症反应。推荐多吃富含维生素 C 的食物，像橙子啊、西兰花、猕猴桃。维 C 可以减少气道黏膜炎症损伤。富含欧米伽3脂肪酸的食物，像深海鱼、亚麻籽、核桃。欧米伽3可以调节免疫力，减少炎症因子释放。严格避开那些可能会导致你过敏的食物，还有少吃辛辣的、过冷的、过热的、刺激性的食物。第5点，运动管理。很多哮喘患者怕运动诱发发作，但适当的运动可以增强肺功能，提高身体的耐力。选择低强度、温和的运动，比如散步啊、游泳啊、太极拳。要避免剧烈运动，像快跑、篮球。运动前15分钟可以按照医生的意见，预防性的使用短效气管扩张剂，像沙利安醇，随身携带急救药物。每次运动20到30分钟，每个星期3到4次，坚持2个星期，可以改善你的运动耐量，减少运动诱发哮喘的概率。